你说怎么？你个乡巴佬，这辈子都没挣500万。不要！你要我的手太疼了，求求你松开吧。想让我饶了你？可是我今天心情嘛，不想饶了。不要！你说我都答应你，求求你松开吧，好吗？我让你用手舔干净我的鞋。什么？舔鞋？你个臭宝吉，能给我舔鞋是你的福气，你还不愿意？你这也太欺负人了！欺负人？你个臭宝吉还敢跟我犟？给脸不要脸！这就不行了，还没完呢！保安，去给我把我的狗牵过来。就是这个人，刚刚惹我生气了，现在过去给我好好教训他。开始给我咬断子的反应。不要！就在此时，正好从人事处下楼的女儿看到了瘫倒在地的母亲，一个箭步就冲了过来，勇敢地把母亲护在了身后。而她的资料也被新经理捡起，看到这个很有才华的实习生，身为大小姐，她不但没有爱惜人才，反而一把撕掉了女孩的入职报告，并宣布母女2人已经被开除葛氏集团，而且今天还要给她一个说法，气得女孩和她离婚，自己是靠实力才进入的集团，凭什么说把她辞退就辞退？我告诉你，在这务实还没有我掺和不了的事情。弄脏别人的鞋，还弄得理直气壮，保安，把他给我抓起来！今天大家好好看看，我就把这剑就刻在他脸上，看你还怎么出去见人！不是这样，不要，我给你舔，我给你舔，别碰我！你在干什么？危急关头，我的儿子赶到现场，新经理赶紧向哥哥告状，都怪眼前这个不家伙，把父亲给他新买的高定女鞋弄脏，自己找不到说，可没想到对方劲装可怜，不但不愿意赔偿，还和气本来欺负他。殊不知男孩早就知道欣欣妹妹，当即将其狠狠地数落了一顿，让他自己回去好好反思。我可不会叫父亲命徇私枉路。咱们是没再能见吗？我负责集团的打扫，小莫总经常来公司，应该是见过。也是一个清洁工，哪些小事？简历不能用了，之前都在打疫苗，这就是我帮的。谢谢。史小姐，史小姐，手怎么办？这关键事情说。我帅了吗？我可是他未婚妻。那个，好漂亮啊！启琛哥哥，这是你特意买给我的吧？虽然你刚刚惹我生气了，但是开在这么漂亮的礼物上，我就原谅你了。你给我放下，这个挂饰是我专门买给我妹妹，我妈的事情，我特意从反头拍回来，轻轻的心人都不是动。可是，现在给我出去！一个死人儿没有什么大不了。你的衣服做的这个贱，一定要这么的好看。你好，我是来面试的苏晴晴，这边4号位。视频改造，限时30分钟完成。石小姐，事前你的分很好，好好干活，以后好处还多着。谢谢石小姐。这面试也太舒适了，连面试题目都这么大，可是这个头饰已经很符合天宫了，没有优化的空间了呀，还挺好看的。我给我妹买的礼物呢？去哪儿去了？这办公室的密码没有人知道，所以没有破坏的痕迹。怎么会？现在就查，别人逮贼，现在就给我找出来。是，可是现在还没进行面试招聘，要不你现在就过去，走走走走。这个头饰怎么在这儿？这是我的面试题目，你弄死我！你的面试题目？全球顶级设计师于苏，也就是穆总母亲的设计，是他专门从法国拍回来给小姐的生日礼物。就把它毁了，还敢说是你的错别？这是真的，不信，我跟你们打，是他给我的。你胡说，所有面试者的口题都是简单的镯子，好题用这么名贵的珠宝，你以为慕氏的天是大风刮来的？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你啊！我刚刚就说过，他寡廉鲜耻，要把他赶出去。锦城哥哥你不信，现在知道了吗？头饰弄坏，我真的很对不起，我会赔你的。
你们母女俩给骗了。现在你中了他的心头爱了，让我俩很想去相信，敢玷污这么名贵的头饰。看我把你头发剪掉！你当我们牧师是开闪腾了吗？你今天要么把东西照价赔偿，要么就把他送去坐牢。我很年轻，他不能坐牢。我求求你，你刚才跪说，我放了你而已。这可是价值3000万美金的法师，还有这样东西可以用，但是我要废了他的双手。我女儿要做设计师拿画笔呢，你们怎么这么残忍啊？启程哥哥，那个东西可是你母亲生前最后的事情，都是你费了老大一番功夫从国外拍回来的，废他一双手，实在是便宜他。小狗，我求求你们了，一定要这样的吗？你们抓我，动我的手！你看看，东西又不是你的，你说什么对啊？这就是得罪我的下场。收好，中大的裸眼看我，这发饰是全球顶尖设计师林思齐风的大师级作品。一家4口相约一起到野外露营，可半路上丈夫就撒谎自己拉肚子。就在妻子满脸困惑之时，一辆大货车突然窜了出来，朝着小轿车狠狠撞了上去。几分钟后，妻子才从昏迷中醒来，而此时汽车已经悬在半空。就在这时，他听到了女儿的求救声，原来孩子不幸被甩出门外，马上就要掉下去。勇敢的母亲不顾自身安危，第一时间伸手拉住女儿，但车子悬停的位置十分陡峭，加上女人也身受重伤，直接导致母女俩一起摔下悬崖，只剩下儿子一人幸存下来。转眼间20年过去，当初那个借口拉肚子的丈夫，成功代替妻子成了集团的新任总裁。更加可恶的是，就在妻子掉下悬崖的1个月后，他就重新娶了一个老婆，而因为当年自己处理的天衣无缝，这些年来一直没人知道他的罪行。然而唯一的变数就是他的当年从昏迷中醒来的男孩，不相信母亲和妹妹就这么死了。这么多年一直在暗中调查2人的下落，终于在这一天有了进展。总总，您看，夫人和小姐应该真的没死，而且大概率就在寝室。马上派人跟进，再不送人，就是我妹妹的尸体，谁能找到，重度有偿。是，可男孩此时做梦都不会想到，他日思夜想的母亲和妹妹竟然主动来到自己身边。当年因为母子俩摔下悬崖，导致头部受伤，失去了记忆。这些年来一直在乡下相依为命。如今女孩以面试第1的成绩入职到了哥哥的公司，母亲也顺便在这里当起了保洁员。虽然20年的时间改变了一切，但母女俩此刻的生活让他们十分满意。岂料就在这天，母亲打扫卫生的时候意外发生，她的拖把无意中撞到了新任妻子。对不起啊，好大胆子，竟然敢弄脏我的鞋！眼见集团大小姐生气了，女人连连给对方道歉，接着拿出自己的手帕，蹲在地上给新经理把鞋子擦干净，结果却被一脚踹在地上。此时已经有很多公司员工看到了这一幕，大家都十分可怜清洁公司阿姨，但因为害怕大小姐迁怒于他们，全都不敢上前帮忙。女人没有办法，只能询问鞋子的价钱。她决定赔1双鞋子，可下一秒手竟被对方踩住。赔我？这可是全球顶尖品牌林奈尔的限量高定实心鞋，公价500万，有钱的很难买，你拿什么赔啊500万，这么多？你个乡巴佬，这辈子都没见过500万的。你要我的手太疼了，求求你松开吧。想让我饶了你，可是我今天心情不好，不想饶了你。不要，你说我都答应你，求求你松开吧，好吗？我让你用手舔干净我的鞋。什么？铁鞋？怎么了？你个臭保洁能给我舔鞋施礼不服气，你还不愿意？你这也太欺负人了！欺负人？你个臭保洁还敢跟我犟？给脸不要脸！这行不行啊？还没
玩呢？小安，去给我把我的狗牵过来。就是这个人，刚刚惹我生气了，现在过去给我好好教训他。他是我有个，觉得咋样？这不要，不要！就在此时，正好从袁世树下楼的女儿看到了他的母亲，一个箭步就冲了过来，勇敢地把母亲护在了身后，而他的资料也被新经理捡起。看到这个很有才华的实习生，身为大小姐的她不但没有爱惜人才，反而一把撕掉了女孩的入职报告，并宣布母女二人已经被开除可试机会，而且今天还要给她一个说法，气得女孩和她离婚，自己是靠实力才进入的集团，凭什么说把她辞退就辞退？告诉你，在这墓室还没有我超过不了的事情。弄脏别人的鞋还那么理直气壮，保安，把他给我抓起来！我今天大家好好看看，我就把这剑就刻在他脸上，看你以后还怎么出去见人。不是这样，姑娘，我给你舔，我给你舔，别碰我！你在干什么？危急关头，女人的儿子赶到现场，新经理赶紧向哥哥告状，都怪眼前这两个家伙。把父亲给他新买的高定舞鞋弄到，自己找他们讨要说法，可没想到对方竟装可怜，不但不愿意赔偿，还和气伙来欺负他。殊不知男孩早就知道新晋妹妹的不对，当即将其狠狠地数落了一顿，让他自己回去好好反思怎么做人。我可不会像父亲那样徇私枉法。谢谢你，小木。咱们是不是在等见了？我负责集团的打扫，小木总经常来公司，应该是见过。也是，一个清洁工啊，我就想说，简历不能用了，去前台再打印一个，就说是我帮的。谢谢。史小姐，史小姐，小木总办公室20号之处。我帅吗？我可是他未婚妻。那个，好漂亮啊！景深哥哥，这是你特意买给我的。虽然你刚刚惹我生气了，但是开在这么漂亮的礼物上，我就原谅你了。你给我放心，这话是我专门买给我妹子、我妈的事情，我特意从法国拍回来，清清的东西，任何人都不准动。可是，现在给我出去！一个死人而已，就是吧？你的也是跟我作对的贱，你的吊这么好看。你好，我是安电视的苏晴晴，这边4号位。视频改造，限时30分钟完成。好，谢谢。是小姐，事情很分，别怪我。好好干活，以后好处还多着。谢谢史小姐。这墓室也太奢侈了，连密室全部都这么华贵，可是这个头饰已经很巧的填空了，没有优化的空间了呀，还挺好看的。我给我妹买的礼物呢，去哪儿去了？这办公室的密码没有人知道，所以没有破坏的痕迹。怎么会？现在给我查，连人带贼，现在就给我找出来！是，可是现在还在进行面试招聘，要不你现在就过去，走走走走。这个头饰怎么在这儿？这是我的面试题目，别弄跑我！面试题目？还给我！这是体积设计师于苏，也就是木总母亲的设计，是他专门从法国拍回来给小姐的生日礼物。大概就是你的错别。这是真的，不行，我在看他，是他给我的。你胡说，所有面试的考题都是简单的镯子，考题是我没说，你以为墓室的全是大风刮来的？谁呢？原来是你啊！我刚刚说过，他寡廉鲜耻，要把他赶出去，你不信，现在知道了吗？我知道了，我真的很对不起，我会赔你的。这个是我母亲的作品，我从法国特意拍回来给我妹的礼物，什么3000万美金，马上赔！刚刚是景深哥哥宅心仁厚，才把你母女俩给骗了。现在你动了他的心，让我来狠教训教训你，用这么名贵的头饰，好吧，解掉。年轻人，为什么这么欺负我女儿？欺负她？他不仅偷了景深哥哥生母的遗物，还毁了她。
现在这点教训算便宜他。没错。秦穆总，有误会，我女儿之所以不理解的，是陈爷再给她一次机会。你当我们陆氏是开善堂了？你今天要么把东西照价赔偿，要么继续把他送去坐牢。我女儿还年轻，她不能坐牢。小曼好，我求求你，你跟他说，就放了女儿一马。还会是？这可是价值3000万的化石，还有这东西费用，但是我要废了他的双手。我女儿要做设计师拿画笔呢，你怎么这么残忍啊？景琛哥哥，那个东西可是你母亲生前最后的设计，不是你做老大一番功夫从国外拍回来的，废他一双手，实在是没他。秦穆总，是我求求你了，一定要这样的话，他动我的手手吧，好不好？东西又不是你毁的，你什么身份呀？看到了，得罪我的下属。送了你的钻石，装戴的我也太火了，这发型是全球顶尖设计师民苏清宫的大师级作品。一家四口相约一起到野外露营，可半路上丈夫就撒谎。就在妻子满脸困惑之时，一辆大货车突然跑出来，朝着小轿车狠狠撞了上去。几分钟后，妻子才从昏迷中醒来，而此时汽车已经悬在半空。就在这时，她听到了女儿的求救声，原来孩子母亲被手撕断，马上就要掉下去。勇敢的母亲在自己身旁，第一时间伸手拉住女儿，但车子悬停的位置十分危险，加上女人也身受重伤，直接导致母女俩一起摔下去，只剩下儿子一人幸存下来。转眼间20年，当初那个借口拉肚子的丈夫，成功代替妻子成为自己的新任总裁。更加可恶的是，就在妻子掉下悬崖的一刻，他就重新娶了一个老婆。而因为当年自己出了天意，这些年来一直没人知道他的罪行。然而唯一的变数就是他，当年从昏迷中醒来的男孩，相信母亲和妹妹就这么死了。这么多年一直在暗中调查这个关系，终于在这一天有了进展。怎么夫人和小姐应该真的没死，而且大概率就在寝室，马上派人跟进。妹妹的身份谁能找到和重度有场？是当然此时做梦都不会想到，他日思夜想的母亲和妹妹竟然重新来到了自己身边。当年因为母子俩摔下悬崖，导致头部受伤失去了记忆，这些年来一直在小小相处。如今女孩以面试第一的成绩入职到了歌舞团，母亲也顺便在这里当起了保洁员。虽然20年的时间不在一起，但母女俩此刻的生活让他们十分满足。母亲让去了1天，母亲打扫卫生的时候意外发生，他们头脑无意撞到了心愿妻子。对不起啊，好大胆子啊！竟然敢动我的鞋！眼见集团大小姐生气了，女人连连给对方道歉，接着拿出自己的手帕，蹲在地上给新经理把鞋子擦干净，结果却被一脚踹在地上。此时已经有很多公司员工看到了这一幕，大家都十分可怜清洁公司阿姨，但因为害怕大小姐迁怒于他们，全都不敢上前帮忙。女人没有办法，只能询问鞋子的价钱。她决定赔一双新的，下一秒手竟被对方踩住。赔给我，这可是全球顶尖品牌林奈尔的限量高地水晶鞋，公价500万，有钱都很难买，你拿什么赔啊500万，是我，怎么？你个乡巴佬，这辈子都没见过500万。你让我的手太痛了，求求你放开吧。想让我饶了你？是了，我今天心情呢，不想饶。不要，你说我都答应你，求求你放开吧，好吗？我要你用手舔干净我的鞋。什么舔鞋？怎么了？你个臭老头，给我舔鞋是你的福气，你还不愿意？你这个太欺负人了，欺负人？臭保洁还敢跟我犟？给你不要脸！这就不行，最难
就在此时，正好从人事处下楼的女儿看到了他们的地上，一个箭步就冲了过来，勇敢地把母亲护在了身旁，而他的资料也被新经理捡起。看到这个很有才华的实习生，身为大小姐，她不但没有爱惜人才，反而一把撕掉了母孩子的床，并宣布母女二人已经被开除葛氏集团，而且今年还要给她一说，气的女孩和她离婚，自己是靠实力在经营，凭什么说把她辞退就辞退？我告诉你，在这故事还没有上我们俩的事情。别人的鞋还弄得理直气壮，把给我抓起来！大家好好看看，我就把这剑就刻在他脸上，看你以后还怎么出去见人。不行行了，姑爷，我给你舔，我给你舔，别碰我！你在干什么？危急关头，女人的儿子赶到现场，新经理赶紧向哥哥告状，都怪眼前这两家，把父亲给新买的高定女鞋弄脏，自己找他们讨要说法。可没想到对方竟装懂，不但不愿意赔偿，还和气哄来欺负。殊不知，男孩早就知。当你掌握了这个保价双11，发公网头上。天哪！啊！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11的购物车里面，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日常必需品，几乎没有自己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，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报的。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烦心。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的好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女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11的购物车里面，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日常必需品，几乎没有自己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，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报的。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烦心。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的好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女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11的购物车里面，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日常必需品，几乎没有自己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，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报的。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烦心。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的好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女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11的购物车里面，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日常必需品，几乎没有自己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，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报的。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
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和担心。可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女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11的购物车里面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手机续品，几乎没有自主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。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抱怨了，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和担心。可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的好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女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11的购物车里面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日常的需品，几乎没有自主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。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抱怨了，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和担心。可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的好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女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11的购物车里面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日常的需品，几乎没有自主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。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抱怨了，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和担心。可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的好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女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11的购物车里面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日常的需品，几乎没有自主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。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抱怨了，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和担心。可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的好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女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11的购物车里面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日常的需品，几乎没有自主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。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抱怨了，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和担心。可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的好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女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11的购物车里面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日常的需品，几乎没有自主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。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抱怨了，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和担心。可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的好，更没有几个男人
会珍惜这样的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十一的购物车里面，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商品需品，几乎没有自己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。哪怕再苦再累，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。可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的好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十一的购物车里面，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日常必需品，几乎没有自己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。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报的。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烦心。可是就是这样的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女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十一的购物车里面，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商品需品，几乎没有自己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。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报的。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和担心。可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生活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十一的购物车里面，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日常必需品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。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报的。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。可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的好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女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十一的购物车里面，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商品需品，几乎没有自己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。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报的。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和担心。可是就是这样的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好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双十一的购物车里面，不是孩子的东西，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日常必需品，几乎没有自己。平常家务活呢，也都是大包大揽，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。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报的。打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呢，不能委屈了孩子，也不能让老公分心和担心。可是就是这样的女人，往往最后输得很惨，因为没有几个男人会懂得这种女人好，更没有几个男人会珍惜这样的女人。你信不信？一个女人不乱搞，不瞎玩，也不乱花钱，自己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就为了给老公省点钱。
双十一的购物车里面不是孩子的东西就是老公的东西，要么就是日常必需品，几乎没有。平常家务活呢也都是大包大揽的，就只为了能让老公没有后顾之忧的往前冲，哪怕再苦再累，他都不报的。他心里觉得自己稍微受点委屈没什么，但是